打开我们家冰箱，很多的好东西。你看这是什么？每年夏天我都要存30-50斤。大家好，我是傻姐，今天网购了50斤小龙虾，这中间可能放个冰块吧。对啊，中间放个冰块。哎，大冰块，8块钱1斤，真是超级划算，加上运费平均不到9块钱。每年夏天我都会买很多，这一次又买了50斤，我们把它处理一下，吃个过瘾。我小龙虾买这么多呢，怎么处理呢？我是这样处理的啊，就是把头一拽，然后呢，把这个虾线一去，这样就可以了啊，只吃虾尾，去头，去虾线，非常的简单粗暴。虽然说虾黄也好吃，但是买的多的话就没有时间吃虾黄了，我们就只吃虾尾，最好吃的部位。现在网上有单独卖龙虾尾的，价格还很便宜。我建议大家不要买那种冰冻的龙虾尾，不是很新鲜，它应该不是这样的活虾扒的，因为它的价格特别便宜。正常来说，10斤小龙虾能出3斤多龙虾尾就不错了。你想10斤小龙虾的话，应该100多块钱吧，成本。那出3斤龙虾尾，也就是说3斤龙虾尾应该100多成本。可是很多地方卖19块钱1斤，好像是。我估计那根本不是新鲜的龙虾尾，所以还是自己买活的回来，然后自己剥，这样放心。这是剥出了25斤，这是虾头，全部都是虾头。虾尾的话只有这些，我们待会儿称一下多少，25斤龙虾能剥多少虾尾？最后用水反复清洗干净。这50斤小龙虾出了12斤的虾尾，洗净之后控干水分，装入保鲜袋，放冰箱冷冻保存，随吃随拿，特别方便。现在正是吃小龙虾的季节，价格便宜，喜欢吃的朋友赶快试做一下吧。按照我这个方法保存，吃到冬天都新鲜。今天的视频分享到这里，关注我，明天见，拜拜。